府前举行的国庆大典，今天决定不去参加。连两年国庆都缺席，但马前总统明明两个礼拜前才答应会共襄盛举，突然在国民党升旗典礼宣布不去，说自己不满赖总统，这个论述新两国论，追求台独路线，严重违反中华民国宪法，不要为了个人错误的意识形态而让全体台湾人民陷入险境，否则你就是对不起台湾人民，你就不配担任中华民国总统，对不对？炮口对准总统赖清德，马前总统定义中华民国祖国论等于新两国论，有违宪法，若卸任元首前往，形同背书。只是马前总统不出席，国民党主席朱立伦和蓝委们陆续到场，祖国论各自表述。赖清德总统就任到现在，他的字典里面似乎充满了斗，必须放下意识形态，台独是走不通的一条路。个人来说，中华民国就是我们的祖国。如果祖国论属实的话，大清王朝就是中华民国的祖国，明朝是清朝的祖国，清朝是中华民国的祖国。前民进党立委郑运鹏脸书质疑，难道为了讨好中国，连孙文推翻满清这四个字都忘记了？以为爱新觉罗是自己的阿奏吗？而马英九临时反悔拒绝出席，也被认为压力来自中国，反应比国台办还大，拿国家的庆典当作向中国表忠的工具。陈水扁、蔡英文、马英九坐在一起支持赖清德的新两国论，对国际上会产生什么样的效应？这样像话吗？马前总统以缺席国庆大典抗议，但身为现任元首，言论却跟中国国台办一致。马英九的亲中主张恐怕背离台湾多数主流民意。三重黄金城，我们学台报道。